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西南石油大学周小军，欢迎大家来到构造地质学课堂，和我一起领略自然界中褶皱的奥秘。褶皱是地壳上最为常见的，也是最基本的地质构造形态，在层状的岩层中表现尤为明显。褶皱是地壳挤压作用下发生曲线状的弯曲，而又不丧失其连续性的一种变形。褶皱与油气成藏的关系极为密切，特别是在背斜构造的顶部，通常是油气聚集最有利的部位之一，也是我们油气勘探工作最主要的目标。为了更有力地选择井位，制定勘探开发方案，我们必须了解褶皱的几何形态、发育规模及相关特征。因此，我们首先要了解褶皱的几何要素，知道从哪些方面、哪些角度对褶皱形态进行描述，以便能够准确描述褶皱变形的几何形态。首先，从单一的褶皱岩层面的弯曲形态来看，可以分为背形和象形两种形态。背形是指褶皱岩层面发生上凸形的弯曲，象形是指褶皱岩层面发生下凹形的弯曲。第一幅图中，岩层面表现为上凸形的弯曲，这种形态称之为背形。第二幅图中，岩层面表现为下凹形的弯曲，这样的形态称之为象形。第三幅图中，岩层面表现为既不向上弯曲，也不向下下凹，而是向侧面弯曲，这样的形态称之为中性褶皱。这是褶皱的基本形态。褶皱的基本类型分为背斜和象斜。背斜是指岩层的对称重复性发育，中间的地层时代相对较老，两侧的地层时代相对较新，这样的褶皱称之为背斜。中间的地层时代相对较新，而两侧的地层时代相对较老，这样的褶皱称之为象斜。背斜和象斜是根据地层对称性重复出现和地层新老关系来判定的。从图中可以看出，中心部位地层为 C2， 两侧依次为 C1、D3， 中间地层时代较新，两侧地层时代较老，即为象斜。中心部位地层为D3， 两侧依次为 C1、C2， 中间的地层时代相对较老，两侧的地层时代相对较新，称为背斜。通常情况下，背斜是背形的，象斜是象形的。但是在某些特定的复杂的构造变形情况下，背斜也可以是象形的，称为象形背斜，而象斜也可以是背形的，称为背形象斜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褶皱有哪些要素。褶皱的要素主要包括：第一个，合部和异部。褶皱中对称性重复出现的地层，最中心部位的地层称为褶皱的合部，而两侧对称性重复出现的地层称为褶皱的异部。第二个要素，转折端，是指褶皱两翼的岩层从一翼过渡到另外一翼发生转折的过渡的部分，称为褶皱的转折端。第三个要素是翼尖角，是指褶皱两翼的岩层面按照其趋势延伸相交，两翼岩层延伸后相交而成的夹角，即为褶皱的翼尖角。第四个要素，褶皱的枢纽，是指褶皱同一岩层面上最大弯曲点的连线。枢纽既可以是直线，也可以是曲线，既可能是水平线，也可能是倾斜线。枢纽是最大弯曲点的连线，因此枢纽是一个线状构造，可以用倾浮向和倾浮角来表示它的空间阐述状态。第五个要素，褶皱的轴面，是指各相邻褶皱岩层面的枢纽所连成的面，它是一个假想的虚拟的面，可以是平面，也可以是曲面。轴面是一个面状构造，它的铲状要素与倾斜岩层铲状一样，可以用走向、倾向和倾角来表示。从图中可以看出，构成褶皱的同一岩层面最大弯曲的连线，也就是我们所说的枢纽，既可以是一条直线，也可以是一条曲线，也可以是一条弧线。轴面
是枢纽所连成的面，既可以是平面，也可以是曲面。当枢纽是直线的时候，轴面可以是平面，也可以是曲面。当枢纽是曲线的时候，轴面同样可以是平面，也可以是曲面。从图里边可以看出，图 A 中枢纽是直线，而轴面是平面；图 B 中枢纽是直线，但轴面是曲面；图 C 中枢纽是曲线，轴面是平面；图 D 中枢纽是曲线，而轴面也是曲面。第6个要素称为轴际，是指褶皱的轴面与地表的交线，称为褶皱的轴际。第7个要素是褶皱的际线和槽线，同一褶皱圆层面上背行最高点的连线称为际线，向行最低点的连线称为槽线。枢纽是最大弯曲的连线，而际线是背行最高点的连线，这二者有可能是重合的，也有可能是不重合的。当轴面直立的时候，枢纽与际线是重合的，否则二者是不重合的。从图中可以看出，褶皱的枢纽与际线显然是不重合的。今天这节课我们主要讲解了褶皱的几何要素，是我们后续对褶皱特征描述的重要依据。谢谢大家。